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可欣老师。今天我们来学习初二的数学第2章分组分解法。我们来看看第53页练习 2.1F、第9、第13还有第15题。现在我们来一起看一看题目，因式分解下列个是第9题。那第9题呢，我们可以用分组分解法来做。那什么是分组分解法呢？那就是我们要把题目分组。怎么分组？我们把前面的这2项分成第1组，把后面这2项呢分为是第2组。OK， 把它分成2组。那接下来我们首先看第1组，也就是 3x 加 xy。那第1组呢，我们可以用抽取公因式方法，我可以把这个 x 给抽出来。你会发现我的 3x 有一个 x 对吗？ xy 也是有一个 x， 所以呢我们就可以把这个 x 给抽出来，把 x 抽出来，剩下的写进括号里。那剩下的呢就是3加 y。 那在第2组 OK， 也就是负 y 减3，这里呢就没有办法抽取 OK， 没有一样的公因式，所以呢没有办法抽取。那我们就把它抄下来 OK， 减，但是呢这一边我们给它加上一个括号。那这里呢你注意，我们的负已经抽出来了，所以接下来你在括号里面写上的数字呢，它的正负号必须是倒反的 OK。 那这个 y 本来是负数，所以你写进括号它就会变成了正数，所以写 y 就好。那3本来是负数，你写进来它就会变成正数，加3。OK， 那我再重复解释多一次，为什么这个本来是负3会变成加3呢？我们已经把负抽出来，你把负抽出来的话呢，正负号就会倒反。我们再看一看我们的这个第1组，还有我们的第2组。那你会发现呢，3加 y 和 y 加3其实是一样的东西 OK， 它就好像是1加2、2加1是一样的东西，只是呢它的那个排位是不一样的。这边我先写3，这一边呢我先写 y， 但是它们的意思其实是一样的 OK， 所以呢我可以重新写过 OK， 这个3加 y 先写回来，减抄下来。那 y 加3呢，我可以把它们换一换位置，所以呢它就是3加 y，y 加3跟3加 y 是一样的 OK， 我只是换位置。那换了位置之后，你就会发现我的第1组和第2组是不是可以用抽取公因式法呢？可以抽什么？抽3加 y。我的第1组有3加 y， 我的第2组也是有3加 y。那我们就把3加 y 抽出来，剩下的把它写进括号里。OK， 那我们首先看第1组，3加 y 抽出来了，我们还有剩下 x 写下来。OK， 中间的这个减写下来。那我的第2组3加 y 抽出去了，剩什么呢？记得不会是0 OK， 还会有一个 e 的。你把3加 y 抽出来，还有个 e。那为什么是 e 呢 OK， 其实很简单，你只要把这个原本的这个3加 y 拿来除以你抽出来的东西 OK， 本来有个3加 y， 你要除以你抽出来的3加 y， 那自己除自己呢就是1，所以剩下的就是1 OK， 那所以呢这个呢就是我们的答案，3加 y 乘以 x 减1。好，接下来我们看一看第13题。同样的，我们用分组分解法，把左边的这2项 e 减 m 2次方分成是第1组，然后呢右边的这一个负 t 减 tm 是第2组。首先我们看一看第1组，第1组的话 e 减 m 平方，我们可以用平方差公式来将它分解。这一边 e 它其实有一个隐藏的平方，e 跟1平方是一样的 OK， e 还有1平方是一样的，因为1平方也是1呀，1乘1还是1。好，所以呢根据平方差公式， e 平方减 m 平方的话呢，就会等于 e 加 m 乘以 e 减 m。 那接下来我们看一看第2组，第2组呢也就是这个负 t 减 tm OK， 我们的第2组呢可以用抽取公因式法
你有没有发现它们都有负 t 对吗？我的这个第一项有负有 t， 第二项也是有负有 t， 所以我们就把负 t 给抽出来，剩下的写进括号里。好，这里呢本来是有负 t， 我抽了负 t 剩什么？记得我刚才说的，你要知道剩下什么呢？你就拿原本的除以你抽出来的。所以原本是有负 t， 你抽出来的也是负 t， 自己除自己就会剩1。OK， 那接下来这边本来是有负 tm， 我抽了负 t 就剩下 m，OK， 正 m。那接下来我们再来看看我们的第一组，还有我们的第二组。那这个时候呢，你就会发现我们的第一组有1加 m， 我们的第二组也是有1加 m， 所以呢，我们就可以用抽取法。把1加 m 抽出来，那剩下的就写进括号里。OK， 我们来看第一组，1加 m 抽出来了，剩下这一个1减 m 写下来1减 m。第二组本来有 t 有1加 m， 我把1加 m 抽出来了，就剩下减 t。OK， 那这个呢就是我的答案，1加 m 乘以1减 m 减 t。好，接下来我们看第15题，这一题呢也是用分组分解法，那我们就要把这个题目分成2组。OK， 这一题的分组呢比较特别，来注意，前面这3项呢把它分为第一组，那后面这个减 z 平方呢是第二组。好，为什么前面3项呢是一组呢？因为前面这3项呢它其实是完全平方，对吗？有没有发现它是完全平方？那记得完全平方公式的话呢，就是 a 减 b 平方会等于减 2ab 加 b 平方。好，根据完全平方公式，我们先写下来 a 平方 ，OK， 我们用括号来代表 a， 然后减 2ab 再加上 b 平方。OK， 那后面的这个减 z 平方先抄回来。好，接下来呢，我们就要把括号给填上数字。首先，第一个括号要填什么？我们就来看这个第一项 x 平方，所以呢，这边就填 x 平方。那接下来我们跳去最后一个括号，那最后一个括号要填什么？我们就要看这个4y 平方。OK。什么的平方会等于4y 平方呢？那就是 2y。OK， 2y 平方就等于4y 平方。好，接下来呢，我们就要填中间的这2个括号。OK， 这一边呢，我们就填 x， 跟前面这个一样。那这里呢，我们就填 2y， 跟最后一个括号里面的 2y 一样。好，填好了之后呢，我们来对照一下哦。其实你的这2个呢是一样的，都是 x 平方。那这2个呢是一样的 ，OK， 你的负2乘以 x 再乘以 2y 就会等于负 4xy， 对吗？那后面这个第3个呢其实是一样的 ，2y 平方就会等于4y 平方 ，OK， 所以它们其实是一样的。那这一边写好了之后呢，我就要开始把它分解 ，OK， 用这个完全平方来分解。那 a 平方减 2ab 加 b 平方就会等于这个 a 减 b 平方，所以我们画一个括号，写上平方。你的括号里面呢，应该要填 a 减 b， 我们的 a 就是 x， 我们的 b 就是 2y， 所以呢就是 x 减 2y 平方。那不要忘记，我们最后面还有这个减 z 平方，抄回下来。好，接下来呢，你就会发现 x 减 2y 平方减 z 平方，我就可以用平方差公式来分解。OK， 这一个是我的 a， 这一个是我的 b。a 平方减 b 平方会等于 a 加 b，a 减 b， 所以我们写下来 a 也就是我的 x 减 2y 加 b 也就是 z。OK， 那另外一个呢就是 a 减 b。a 就是 x 减 2y 减 b， 也就是 z 减 z。OK， 所以呢就是 a 加 b，a 减 b， 这一个呢就是我的答案。
那今天我们的教学就到这里，拜拜。